妈，你出去耍的噻，我弄就行了。哎呀，今天弄个多菜，我2个人弄快些嘛。嘿妈，我给你买的冰箱那么快就到了呀？到了几天的？小江，原来冰箱用的，你又给我买个新的。之前那个占地方，装点东西都满了。我买的那是美的15/8超薄型微冰箱，厚度只有60厘米，底部散热，贴墙放也不影响开门，容量比以前大多了。冷藏区有美的王牌 PST 加智能净化科技，9分钟急速净味，而且放剩饭也不怕串味了。多个抽屉分区可以满足不同的食材存放，以后冰箱里头的东西再也不用乱堆放在一起了。那你还会买嘛？那么多功能？那肯定嘛，那个冰箱比以前那个好用多了，你放心用买吗？